你好，我是 Johnny。今天的主题是改变打法的威少，值得多一些的掌声。影片中所有的数据截至2020年2月27号。威少在上个赛季其实打法就改变了，在上个赛季的雷霆队，球队中得分最高跟出手次数最多的球员都是 Paul George， 而不是威少。简单的说，威少打一个辅助的角色，这也帮助了 Paul George 打出生涯的代表年。去年夏天，两人都离开雷霆队了，威少加入火箭，跟好朋友 James Harden 一起打球。现阶段看起来，威少在这个赛季打法再次做了些调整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火箭的状况，目前火箭打了58场比赛，战绩为38胜20败，球队得分王是 James Harden 35.9分，他同时也是联盟的得分王。球队助攻王是 James Harden 的 7.3 次，威少 7.2 次排第二，两人的场均助攻数都排在联盟的前15名。原本球队的篮板王卡佩拉已经被交易走了，所以威少 7.9 篮板是目前球队中最高的。开个玩笑说，他又成为球队中的篮板王了，这一点相当有意思。接着我们来看威少职业生涯的部分，在过去的6个赛季，他的三分球场均出手都在4次以上，而今年只有 3.9 次。但如果你认为他是因为出手变少，所以导致三分球出手跟着减少，那你就错了。因为今年场均 22.7 次出手是最近三个赛季之中最高的，也是职业生涯中第二多的赛季。出手最多的那个赛季是16至17赛季的24次，也就是他拿下第一次场均大三元的赛季。那一年他也顺利收下年度的 MVP。以上的数字告诉我们，他的出手变多了，但不是在三分线外。我们进阶来看他本季出手的点是在什么地方。本季零到三尺的出手占比为4成07，这是新秀赛季之后最高的数据。三到十尺的出手占比为1成35，这也是近几个赛季中最高的数据。换句话说，本季威少在零到十尺的距离出手占比为5成12，这已经是超过一半的比例了。更简单的说，他的出手有50%以上都在禁区了，而三分球出手占比只有1成73，这也是近年来中最低的数据。接着我们来看威少的投篮命中率，零到三尺的投篮命中率是6成12，这是职业生涯第二高的数据。三到十尺的投篮命中率是3成54，这也是近几年中最出色的成绩。回到刚刚我们聊到的，本季他零到十尺的出手占比为5成12。再加上有这么出色的投篮命中率，所以就算本季他的三分球命中率只有不出色的2成49，但场均得分 27.3 分还是可以排在联盟的第七名。实际上威少在11月的时候表现得不算特别出色，场均 21.9 分，出手次数为 19.8 次，三分球出手次数为 5.7 次。12月场均数据为 27.1 分，出手次数为 23.9 次，三分球场均出手下降至 4.4 次。1月份才是威少真正转变的时候，场均 32.5 分，三分球一场比赛只出手 2.2 次，但出手次数上升至 25.3 次。2月份场均得分为 32.3 分，三分球场均出手为 2.6 次，出手次数维持在25次。以上数字告诉我们，他的出手越来越多，但三分球越投越少。会有这样的落差不用意外，因为包括 James Harden 或教练甚至是威少，这三人都需要一些时间进行磨合，也就是季初。本季威少得分最高的比赛是1月25号对灰狼所攻下的45分，那一场比赛威少一共出手了27球，投进了16球，但他一颗三分球都没有出手。2月7号对上湖人的比赛，他攻下41分，这也是本季得分第二高的数据。他全场出手28次，但三分球只出手2次。所以威少在1月份之后，他的打法完全就是往禁区撞。实际上火箭在1月份的战绩不算出色，很大的原因是因为 James Harden， 他在1月份的投篮命中率只有3成55，三分球命中率只有2成7，单场还出现过17投一中的外线数据。但进入到2月份之后，James Harden 回稳，投篮命中率为4成83，三分球命中率为3成93，这也帮助火箭收下最近的5连胜。现阶段火箭是打死亡中的死亡五小。麦迪恩·托尼曾经表示，球队目前会这样打，就是因为阵中有威少跟 James Harden， 利用他们的单打能力进而撕裂对手的防线。
这两名球员都有一人带队的能力，他们都是年度 MVP 等级的球员，所以当这两人同一队时，火箭在场上可以保持48分钟，至少都有一颗引擎在运转，因为教练一定会让这两人分开休息。而当威少的打法确定就是以撞禁区为主之后，场上其他四人的工作相对简单，三分球保持一定的命中率就好。这也是火箭为什么会交易走卡佩拉的原因。我们在上一集有聊过，挡拆之后他只能下滑到禁区，等吃饼跟抢进攻篮板，他不能往外拉。换句话说，守他的球员也会往禁区移动。这对要做切入的威少跟 James Harden 来说不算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场上的空间是相对变小的。所以既然威少从1月份开始打法就是以切入为主，那么火箭当然就在补锋线球员，把场上的空间完全拉开，这就符合 Mike D'Antoni 所说的一对一要守威少跟 James Harden 并不容易，只要对手做包夹跟协防的动作，他们就传球给队友投三分。更麻烦的是，如果对手不包夹跟协防，这两名球员都是一场球可以30加甚至40加以上的球员。以目前 NBA 各球队的后场战力来看，场上有能力同时守到威少跟 James Harden 的球队其实不多，也许湖人跟快艇是其中之一，因为这两支球队的战力放在前场，所以他们的后场有很多角色性球员，比方说 Danny Green、 Avery Bradley、 Patrick Beverly 等等，但其他球队面对这两位 MVP 时其实有不小的压力。另外我们要注意一个数据，本季威少三分球场均出手次数为 3.9 次，一场球能投进一颗三分球，这个数据其实很重要，直白来说，即便他不准，但他还是会进。这个状况跟奇人的 Ben Simmons 是完全不同的， Ben Simmons 在外线拿球时，对手可以退好几步防守他的切入就好，因为他在三分线外几乎是不出手的，但威少会出手也会进，所以防守球员在守威少时，虽然不用像守 Curry 那样的贴着他，但空档是不能给的。威少三分球不准，但至少投得进，这一点会影响到场上的打法，因为当场上是 James Harden 在进行单打时，换句话说，威少变成站在三分线外等球的球员，一旦防守威少的球员去协防 James Harden， 只要威少三分球投得进，那么下一次 James Harden 在做单打动作时，对手可能就不敢再做协防的动作了，或者是必须换一个球员来协防。这又回到刚刚我们聊到的，火箭要的是场上的空间拉开，这有助于两位 MVP 进行切入的动作。本季 James Harden 使用率是 36.6， 这是联盟第三名的数据，威少是 34.2， 这是联盟第五名的成绩，所以目前的火箭在场上球都在这两位球员手上。一支球队中有两位球员的使用率在联盟前五名的时候，是一个非常极端的打法，但这就是火箭队。直白来说，只要三分部队能保持一定的命中率，这支球队就有无限的可能。目前看起来，火箭的场上还是会让威少当发动机，毕竟你要他站在三分线外接球投三分，他的把握性不如 James Harden， 这是事实。与其这样，不如用他最擅长的方式来帮助球队，也就是利用个人优秀的爆发力，在场上做切入跟分球的动作。就目前来看，他打得相当出色，所以连续两个例行赛，他都在打法上做了些调整，这也表示他不断的在进步。这对于威少还有火箭的球迷来说当然是好事。最后想说的是，希望威少可以保持下去，今天的表现真的非常非常的出色。好，以上就是这一节内容，希望今天你们会喜欢，今天结束了，这样一下喜欢跟分享这部影片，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给个适时的鼓励哦。那就这样子了，我是Johnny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哟。